概念车是对未来的展望，又是身份的象征，但它们都有一个相同的特点，就是高端。确认过眼神，我们都是买不起的人了。所以今天由于探讨的话题就是四个世界上最高端的汽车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雷诺，2016年，雷诺概念车在巴黎车展上首次亮相。这款跑车的设计理念充满未来感，车型是有力量的肌肉线条，车身是高雅的灰色，前机盖有菱形的花纹，车顶被动感的红色玻璃覆盖。最拉风的就是它独特的开门方式。与传统的侧边开门不同，这款跑车采用的是隔翘式车顶，也就是从车顶开门，是不是很酷炫呢？车的内景采用与车顶玻璃呼应的真皮红色装饰。虽然这款是纯电动超跑，但在性能上也毫不逊色，采用四轮驱动349马力发动机，可以在4秒内完成100公里加速，既环保又能满足开超跑的刺激体验。劳斯莱斯 E03EX，作为豪车代名词的劳斯莱斯在2016年推出了一辆极致奢华的概念车，劳斯莱斯 E03EX。 这款车呈高端的灰色，车顶和车背呈黑色，造型像中世纪的马车，车轮采用半包式。最吸睛的是，这款车是真正的解放双手，因为它是一辆完全自动的纯电动车，不管是开门关门还是驾驶车辆都由汽车自己完成。因为没有驾驶员存在的必要，这款车甚至都没有方向盘和驾驶员的座位。总之，这款车全内而外都透露出两个字，高端。宝马100，在宝马公司眼中，100年后的出行设备一定是未来感和智能化并存的。于是宝马推出了这款概念车。这款车是高智商的车辆，不仅可以自动驾驶，还可以提前预知交通状况、前方路况，用电脑向驾驶员提出建议。尤其是在可见度不好的情况下，保证了行人和驾驶员的安全，避免许多交通事故。从这款车的设计来说，也非常具有科技感。车身通体是古铜金色，内饰采用简洁的白色，方向盘则是不同寻常的方向舵，未来感十足。法拉第未来，2016年，法拉第推出一辆真正属于未来的汽车。这款车的外形和蝙蝠战车有些相似，充满科幻元素。车顶由毫无遮挡的大面积玻璃覆盖，全车只有一个座位供驾驶员使用。车上的全部零件都由碳纤维和其他复合材料制成。这款车是纯电动汽车，但它运用空气动力学，拥有1000马力，100公里加速不超过3秒，极限速度可达到每小时300公里以上，完全可以享受跑车带来的肾上腺素飙升的刺激体验。虽然马力不小，但纯电动的装置让这款车成为零排放的环保车辆。以上这些未来的高端车，你最喜欢哪一辆呢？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点击关注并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如果你打算去一个国家旅行，那么了解那个国家的一些习俗或法律是必